金木水火土，谁的腿长？火腿肠。没错，我又要做披萨了。昨天晚上睡前依依说她今天要吃披萨，我今天给她做一下。刚好之前很多姐妹一直在问披萨的教程，所以今天把详细的做法分享一下。先来和个面皮，这个面团的吸水量还是比较高的。我今天用的是鲜酵母，可以用干酵母。给它和和看。盐来。翻拌均匀。家里没有除湿机的话，就这样翻拌到无干粉，给它盖着醒发20分钟。醒发完以后就这样洒进水，折叠一圈，每隔半个小时折叠一次，折叠3次就可以了。给它这样一个，这个是2份的面团，所以给它分成4个折叠的方法。常温醒发到1.5倍大，也可以提前1个晚上放到冰箱慢慢醒发。再来熬一个肉酱，这个做披萨酱或者拌饭拌面都特别好吃，可以说是个万能酱。猪肉剁成肉末。好了，材料完了，整理一下，等一下就可以熬酱。家里吸尘器刚升级成这一台追觅 J20S 旋风版吸尘器，外观也更好看。大颗粒垃圾能吸得干干净净，床下的灰尘1清2楚，都可以给它吸干净。低矮处的灰尘也能直接消灭。家里人多有掉发的，根本不用担心会残。打扫完就这样放回去，一键集成，省心的很。而且它配的层带也很大，还可以给床铺除除螨，像沙发缝隙也可以随手解决。泡沫熬到这种出油，好香。加一小片黄油会更香。我喜欢用这个新疆的番茄罐，这种煮出来的特别浓郁。还有为了颜色更好看，也可以用这种番茄酱。搅拌均匀。小火慢熬，只要熬半个小时。切点凤梨，给它做一个菠萝冰。菠萝去皮切丁备用，挤点金桔汁在菠萝丁里。话梅糖浆，再来点雪碧。装饰一下，把它冷冻一下，晚上就可以喝了。家里没有玉米面，只用面粉。撒上面粉，开始塑形。就这样慢慢往外压。一点刚熬的酱。我烤了11分钟。来检验一下自己的成果。好吃。我这先拿去给敏敏、星星吃。敏敏刚回家，应该很饿。661还没回来。二姑姑做什么好吃的啦？吃披萨。你刚回来了，去洗手，洗手完吃哈。洗手完吃披萨。不吃我跳。这个给弟弟，是吗？对。你刚回来是吗？等你会吃的人在一起吃哈。二姑以后记得做给我吃哦。好吃吗？这个姐姐还没回来，这个姐姐回来我再给她弄。拜拜。拜拜。继续披萨大业。你喜欢香肠的，给他来点香肠。铺上满满的榴莲果肉。再给他们煎个牛排，放一碗饭。来啦，停下手可以吃饭了哦。好了，可以吃了。牛排，你想要的披萨马上好了啊。来喽。哇。我再给人做一个榴莲的啊。好。哇！看，小心！我还给你们做了菠萝冰啊！我要2碗。这一碗是我们依依的，特别漂亮。不用谢，你们2个都给我吃啊！不是我不愿意给你吃，我已经没了，你看。妈妈这里还有。是不是？这个一看就是非常有食欲的，这闻的味道就知道好吃，知道吗？很香。妈，太好吃了。还有，你明天好好吃哦。可以，我等下这2个饼胚就烤好，放冰箱，明天再给乐姐吃。我考你们一个问题：金木水火土，谁的腿长？火腿肠。你出一个。想不出来。你出一个吧。巴加拉的水果是啥？哥哥不许透露哦。石榴。那看来我要重新去上你们的1年级了。吃了你的披萨，你会不会出题目考我们呢？会，所以以后你们烤给我吃。哦，不是考试哦，是考给你吃哦。